四顾茶会，哼，这萧子衿还真是自大。刚当上门主，就学我师父开四顾茶会。我刚看了一下，上面说山孤刀是被李相夷害死的，而且他们在要求江湖中人同去四顾茶会申冤，真的有此事啊？这都知道是泼脏水了，又何必去计较呢？再说了，你师父都已经死了10年了。 两眼一闭，什么也都听不见。眼下最重要的事情呢，就是找到玉楼春。我听得见，谁也别想往我师父身上泼脏水。不行，我得去会会他，看看他到底想耍什么花样。不是什么好茶，喝一点解解渴吧。对不起。 阿面，你没有做错任何事情，你干嘛说对不起？再说了，善无刀的事，李相夷也有责任。可那些流言是紫金传出来的，我劝过他，但他对从前实在计较。那说明他在乎。阿面，好过不解风情。 什么都不往心里去。我本不该再来找你。这次来，是代紫金求你谅解。看在往日情分上，原谅他一时糊涂。李相夷已经不在了，这李莲花也不会在乎这些。那你能否答应我，不要与紫金生缘？ 好，我答应你。谢谢。我记得我上一次求人是14年前，求的是剑魔，让他答应宽限一年，再与李相夷比武。是的呀，一年之后。 李相夷剑术大成，赢了剑魔，成了天下第一，时间真的过得太快。是啊，过得太快。 你说的是不是真的？什么话？你是我师父，生性凉薄，以致师兄弟不睦，是不是真的？哦，是真的呀。那他会不会？爱你爹。也是。我师父不会浪费这种功夫，我又何必钻牛角尖呢？哎，是我狭隘了。 这就对了，李莲花，你说我师父有没有可能隐姓埋名躲了起来？怎么了？啊？因为我还是觉得元宝山庄那位白衣大侠很奇怪，既然狄飞生没有死，说不定我师父真的还活着呢。不是方彦博，你是不是发烧发糊涂呀？怎么可能呢？他正一个爱慕虚荣、好大喜功的人。 你怎么可能偷偷摸摸的过10年这样的日子呢？也不像那风格和性格呀。唉，也是，我师父不可能这么没骨气，看着自己心爱之人嫁作他人也不出现。唉，这前前后后一共换了3次粥，前2次都是蒙着眼，总感觉是一路上行，这么小心谨慎。 难怪没人知道这玉楼春的住处。嘿，这个吧，这还……许是哪个姑娘搞错了，稍后给方少侠换个便是。不必了，请入宅。
李莲花，这御楼春的宅子可不是什么正经地方啊！怕什么呀？这女宅不过就是姑娘多了一些而已。我没怕呀，我是怕被缠上耽误正事儿。哦，原来我想多了，你这么有规矩呢。嗯，这长得嘛，确实也还过得去。这要不我给你出一个主意吧，你抓一把涂在自己的脸上，不就可以了吗？ 你别胡闹了，你走吧。嗯。二位随意坐，玉某手中的玩物，这就捏好了。这可是玉骨功啊！方少侠家学渊博，玉某这保命的微末功夫，竟也听过。玉骨功刀枪不入。 可是与金钟照相媲美的硬功。哎，只不过凶案之后，倒有些怪事啊。但这个怪事，我也不知当不当讲。什么怪事？但讲无妨。在元宝山庄时呢，丢失了一个宝贝。这宝贝好像和博兰人头放在了一起。哎，方道比，你也看到了吧？ 啊，那宝贝薄如蝉翼，晶莹剔透，更像是个冰片。啊，依我看，更像是个翡翠竹叶。怎么，玉先生你也见过？啊，我这也都只是猜测。可知夺宝之人什么来头？啊，毫无线索。不过我们百川院倒是怀疑金满堂并非中原人。 怀疑是他族人盗宝，玉先生可知他是何方人士啊？金兄不是中原人，我这也是第一次得知啊。那肯定是误会了。我看玉先生鼻如悬胆，眉目深邃，还以为也有外族血统呢。<笑>我是地地道道的中原人了。时候不早，我去为漫山红做些准备，二位先失陪了。 李神医，这是有意要避开我吗？没有，这什么情况？刚刚酒都喝多，这一下都回来了。那就劳烦席位姑娘送我回来。我这李神医并非轻薄之辈，但我对你的仰慕也实属真心。既然李神医不喜欢与人亲近，那我就只能以指代吻，以表爱慕。今晚就不打扰了。多情只有春庭月。 犹为离人照落花，李神医，好梦。哎，好嘞。哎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这外面还有人等我赏月呢。这样吧，这西梅姑娘，你睡这个卧房，我睡这个外厅，就不打扰你好梦了。嗯。见色忘义。 方小宝这一大清早你干什么呢？这咋呼呼的？温香软玉在怀，竟然忘了跟我约好赏月的大事，还不是见色忘义吧你？我本来想躺一会儿过去找你，没想到自己怎么就睡着了。昨天晚上呢，我睡外厅西北姑娘睡卧房。嗯，你是不是想多了？哎，过来。莫不是昨天晚上你自己偷偷的去探女宅了？哎，不过，你知道吗？那个玉楼春可不是什么好人，他这儿的姑娘，可都不是雇来的。嗯，是拐来的嘛。嗯嗯，你看出来了？你想呀，这么多年呢，女宅在哪里都没有人知道，若是雇来的呢，来去自如早就泄密了呀。这个玉楼春，把庆宅建在了开云峰顶，不让外人进出，定是派人过来寻仇。我猜，这个冰片，也藏在那里。啊，那是什么？ 啊！这扳指不是玉楼春的吗？难道血迹未曾凝固，应该是刚斩下来不久。玉楼春的手怎么会在这儿？他人呢？去玉楼春的寝宅看看不就知道了吗？
我们要去找新爵求见主人。新爵逃脱了。 这是什么房间？这是主人藏宝的密室，如今却被搬空了。你看，这绸布上的雕花和一品分是一样的，原印不留。难不成又是冲着病变？也可能是冲着财宝呢？说。 你们昨晚都在哪儿？昨晚每位宾客都在自己屋里睡觉，能去哪儿啊？自然是做梦啊！秦护卫和侍卫们昨晚在哪儿？侍卫们没有命令，根本不可能进入女宅。我昨夜子时也到院外入寝，侍卫可以作证。啊，那就是说都没有嫌疑了。方少侠，昨夜吉日来看云峰下，所谓何事？你家主人诱拐民女囚禁于此。 我百川院邢探自是来审他呀，可昨日你便暗中打探山上可有宝贝，这不正常吗？哎，邢护卫呢？第一时间就冲进来找宝物，这好像也不太正常吧？邢护卫，外面找到了主人的一条腿，锋利的石窟里还藏了个人，被我们堵住了。传令侍卫，看好吊桥。是，不许任何人离开。 神弓子，你是神明谷的行家，那不如来验验这树上的刀痕啊。这个阿飞用的是双刃刀，跟这个玉楼春身上的切口确实不一样。可是他的功力如此深厚，到底师出何门啊？我从来没见过这种刀法。这个不重要啊，重要的是这个阿飞确实没有嫌疑，对吧？那到底是谁？难不成就没有线索了吗？线索，不是一直都在吗？ 果然是你，李神医，这是何意？我身上可没有芙蓉膏的味道。没有味道才最奇怪。大家一早便为了去万寺主奔波，可新护院最是厉害了，你身上汗味都没有，还带着一点点的皂香。我沐浴更衣而已，有何稀奇？嗯，这沐浴更衣当然不稀奇。可主人心思解药未到，你现在还有心情沐浴更衣？ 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你就是鬼王刀吧？还有，半个身子明目张胆的摆出来，余下的部分为什么让人找不到呢？星爵承认自己是鬼王刀，那他为什么不承认自己杀了人？东方昊身上的刀意。 少有凝滞。玉楼春身上刀意决然，一气呵成；而侍卫长身上的刀意犹豫、迟疑。这，莫非是三个凶手？是模仿，别被景子切带进去了。第一个死的呢是玉楼春，这第二个死的是侍卫长。为了能模仿玉楼春师身上的景子切，所以凶手在侍卫身上补刀成景子。东方昊也是如此。 可侍卫长和东方昊身上的刀也不一样啊，是因为杀侍卫长的时候凶手身色，杀东方昊的时候呢凶手就比较娴熟。昨日为漫山红做准备。
这和女宅都有以往不同，倒也没有。那你自己呢？我自己。你说有人知晓你鬼王刀的身份，故意栽赃你，也许这与众不同的地方就在你身上。在我身上。 除了醒来的太早，别无不同。你昨日醒得格外的早。是的，我侍奉玉楼春，子时入睡，寅时便须起床。往日寅时钟声响起，我只觉睡得不够。可昨日醒了许久，方才听到寅时的钟声。月亮。 有人在树下挖坑，扬起来的泥沙溅在了木槿花上。这么说来，玉楼春就埋在这里。想来这漫山红之前，这个凶手就已经准备好了这个埋尸之地，果然是个灯下黑呀。哎，挖吧。是。把残肢丢出去引人注意，尸体却偷偷藏起来，就是为了隐藏玉楼春真正的死意。 这看上去像是蛇的牙印，难道是被毒蛇咬死的？老铁头，血中带了蛇毒，所以残肢上的血不凝不干，让大家误以为玉楼春死在早上。其实他被杀的时间是子时和寅时之间，星爵根本没有守在山下之时。那这碧皇的同谋到底是谁呢？这到底谁是同谋？碧皇会来告诉我们。 到时候，听他怎么说吧。啊，他会来找我们。你亲热的性格呢，会因为担心碧皇而去告诉他，所以我们还是回去等等他吗？信神拜仙的人，常说善恶有报，可若真想深渊，靠的全都是人。 一个人左边的身子被牵成井字，不代表右边也被牵成了井字。这说明他左边的这个身子又要被牵成井字的理由。李神医的话太难懂了。什么理由啊？若是碧皇直接杀了玉楼春，他肯定是跑不掉的。想杀人后安然无恙，想必他只能嫁祸给旁人。这思来想去，最佳人选那就是鬼王刀了。简单来说。 碧皇与星爵，他不是同谋。好手段，但玉楼春余下的尸身上为何井字切只有一半？这玄铁之间天下少有，想磨成利刃，即便每日一个时辰，半年也只能磨出半个井字。而这漫山红已经要到了，凶手只能以假乱真。如果大家都找不到这个鬼王刀的话，那剩下的半具尸体。 也就找不到了。这碧皇的用心实在太深了。玉楼春这个看元风啊，除了他自己之外，每日呢只需一个侍女上去一次，而且只能打扫一个时辰，负责呢整个寝宅，还要磨砺整个玄铁书架，不被人察觉，确实不易啊。这姑娘是怎么做到的？被逼到绝境，拼了性命自救之人才能做到。 磨着这杀人的凶器时，我们的心里却异常的平静。看着他越来越锋利，我们就想，也许这样就能尽早脱离这地狱般的日子，能够过上我们向往的生活。这玄铁甲，就是我们送给玉楼春的夺命鬼王刀。 哟， 很失望吧？ 我只是一时好奇，没想到。
二位是在开玩笑，把我戏弄？开玩笑？哎，在找这个吗？这是何物？不曾见过。你当然没有见过呢，因为碧皇子的时候就没有交给你啊。李神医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李衣服，听不懂。 你呢？替金渊盟在找冰片，谁知玉楼城被杀，宝藏不知所踪，你暂时隐藏，终于发现碧皇送信给我们，你就去逼他。可是碧皇不给呀，你又找不到冰片怎么办呢？于是你就想杀了他。哎，这一招真够厉害。来，看看，他早就把冰片绣进了蜻蜓的翅膀中。 所以就骗了你。二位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可有证据？嗯，证据。你可真够嘴硬的。碧皇写信的时候是用手，他左手的掌心却留有墨子，与这个冰片握在一起。 这就是证据，宾客中与墨有关的，唯有你一字失。李衣服，若真是他，又怎可能被李衣服伤到？ 没事吧？没事啊。他刚才就在你身后，你当真一点没察觉？啊，没有啊。幸好你来得及时啊，刚刚真的吓死我了。你给我看看啊，怎么样了？严不严重啊？有没有勒痕？你别胡闹了。走吧，也该上路了，去找黄泉府主吧。师兄近来是登了那云天，不会，师兄断不是这样的人。 不过是我断的猜测，才能因此换来师兄在方洛宾心里的模样。你发什么呆呢？你还没回答我呢。这天下哪有什么刀枪不入的东西，定又是谁胡编乱造，假的。看样子，这里已经很久没有人住过了。 这个村子如此萧条，却在这里建了一个客栈，这建了给谁住呢？说不定几年前也挺热闹的呀。哎，你可别忘了，有许多的武林人士来修柔肠淤酿的。走吧，进去吧。夜，鬼出于四方，又窥窃窗，惊恐。 耸立，简卷，未。是遗书，这是一名女子所留。夫君未归，她就遇到可怕的事，逼得她上吊自杀。他说有鬼从窗入，这大堂却是挂了不少画了符、写了鬼字的竹牌。 你们不觉得奇怪吗？这外面有风声，风却吹不进来，倒像是有人挡住了风。是鬼，鬼帮你挡住了风。你有完没完？行，咱们各找各的。